今天来帮我的波面做 marketing。他讲这个 video 破1万个 like， 他帮我做68接6啊，这是他的店。这些是 Aspect 的摩托哦，这个是我的摩托哦，帅吗？你看，这些是那些大家有一些不耐啊，不要乱买啊。这边就是一些新的 exhaust 哦，啊，然后它是一些二手的，比较便宜可以买啊。啊，这边就是一些拉拉喜欢冰冰冰啊，这边啊，这边啊，这些是一点改摩托小零件哦。啊，还有这边比较烂哦，这些是我们一些 blockhead 的库存哦，有一些没有这样耐，比较容易炸车。这边还有一些 brake 哦，啊，这边看啊，有些 brake 容易麻痹了啊，就比如说 Brembo 啊，一定麻痹了啊。这边就是一些奥一般哦 ，Hyper Class 哦。啊，一些小零件啊，还有点 head 在的，我不为什么那 head 不要放一起啊？啊，还有这边就是一些 mono 跟 fork 啊，看一下啊，还有一个比较烂一点的风扇，我不为什么要放这边。现在我上面呢就是一些壳哦，啊，来看一下，这些壳都是比较老一款的，如果你要新款呢，你要跟老板订哦。啊，还有这边上面就是些按，来 go， 这按呢有些比较容易断啊，不为什么啊？我断过2轮了。可能是摩托店问题吧，我也不知道哦。啊，在我身后呢是一些 rim 哦，啊，来看一下，啊，这 rim 有些不好看，有些比较容易断哦，我不懂为什么。啊，有一些尽量不要买，比较难看哦，你选一点好看的。然后呢，我这边还有一个风扇哦，不会说上面不要装风扇哦，你看一下，上面没有风扇的，装在这种地方，好笑吗？啊，现在我后面还剩最后2样哦。啊，来看上去一些比较烂一点的做包，做到会屁股痛啊。来再看下面一些手柄哦，飞机铁，还有一些我不懂什么蓝来。来，现在就是我这边最后了哦。啊，我希望我这个 video 破1万个 like， 我想要做68接6，因为老板讲他送给我。来，最后拜拜。